不是变态？要说简单好吃，那就是隔壁的烤鸡架，是吧？还没我们超市你的味儿吃过吗？咋没吃过呢？人家关键还买1送1呢。叔，他们的烤鸡架自己是有秘方的。哦，是啊，有秘方，那就火锅KTV， 唱着火锅吃着歌，行呢，我觉得那不行，老少咸宜，雅俗共赏，对不对？早跟你说了吧，找他们来就是居委会大爷大妈开会，越搞越乱。都是长辈，毕竟还是咱背后的股东们，忍着点吧。你那个环境不好，咱们还是你去没去过？停，听我说2句啊。首先啊，孩子们执着有毅力，坚持一件事情，我们要充分的肯定。然后呢，我们一起发现问题，共同进步，这是第1点。爸，言简意赅。好，我最想表达的是什么呢？咱们这个地方毕竟是个小地方，爸，这句话你之前说过。听我说完。所以我们一定要接地气。那咋能接地气啊？做啥算接地气？火锅呗，火锅。我觉得那个烤冷面挺好的。你要说烤冷面，我就不同意了。要是烤冷面的话，还不如烤鸡架呢。我呀，在旁边观察好几天了，我都会烤。咱呀，都不用找厨师了，我就行，省一大笔钱。等哪天我回家我给你烤。喂，你还在店里啊？你啥时候回来啊？我在这儿呢。你干啥呢？我看夜景呢。我看今天夜色挺好的，我看星星挺多。这没有星星啊，多冷啊！你赶紧回去吧，我回家了啊。哎，你等一下。这里。天冷了，你别老露个脖子。这不是变态？我这样算不算是变心啊？